过敏性鼻炎来讲，对我们中医的角度的方面来认为是肺、脾、肾是我们最主要在治疗的方面。那我们在用药方面是从这3个脏器去着手。那除了用药调整外，我们其实在穴位的贴敷也是非常重要的。一般来讲，我们最常见的是大家所熟知的三伏贴。那三伏贴是我们把一些比较温热的药物，在最炎热的天气，三伏天这三个天气去把大气和阳气灌到我们身体里面。那我们常见的穴位有几个，第一个是我们风门、肺腧、高欢腧、然后我们会在肾腧以及气海、大肠这边会做加强，来把我们整个膀胱经的气血加强，让我们的肺、脾、肾的脏腑的气血强化，来改善我们对过敏性鼻炎的抗病能力。三伏贴是我们对中医在过敏性鼻炎的治疗的外治方法之一。那三伏贴其实是我们根据大气理论，中医认为天人合一的角度里面是说，在最热的天气，就是我们在夏至的1个礼拜跟后面3个礼拜的那3天是最热的天气。在最热的天气的时候，我们用比较温灸的方式，在我们的相关一个穴位里面，把大气的能量灌到我们身体里面，增加我们身体的阳气，来改善我们对过敏性鼻炎的抗病能力。三伏贴一般我们是使用比较温热的药材，像甘穗、细辛、盐胡索以及白芥子。那我们有些还会用艾草去做它的温热效果的提升。那因为里面会有一些白芥子与甘穗是比较偏向，它会有一些发泡性的效果，所以其实我们在中医传统治疗方面是要让皮肤会稍微有一点点起红疹变发泡的现象，它是比较有效果的。那以我自己角度来讲，像我手这边会有用三伏贴的三伏贴后会产生这样子一个黑黑的，有点像一个印记这样子，那表示它是造成皮肤，它其实有点像我们去晒太阳这样子的表现。所以其实就是你就想象我们在这几个穴位我们集中加强，那你去就是像去垦丁晒太阳那样子，增加我们身体的阳气。所以以中医角度来讲，就是以这样子做治疗。除了在我们穴位贴敷来增强我们过敏性鼻炎的抗病能力，其实我们的生活饮食卫教很重要。像之前我们一个患者，他本来在过敏性鼻炎用药中医调整之后效果很好，可他这次再回来后发现他是吃西瓜，结果整个就流鼻水流得很严重。所以其实对我来讲，他本身是寒性体质的，又吃西瓜是属于大寒的食物，所以这整个就会把疾病发作起来。所以对我们来讲，他的饮食卫教很重要。像这样一个患者，他寒性体的患者，我们就建议不要吃太多瓜类的寒性的食物，要多摄取是一些姜啊，或者是葱啊等等，是以比较温热的食物来提升身体的一些体质，改善身体的体质。